总算是过来了，终于找到你们这几个小家伙了，交出魔盒，休想，我要封印本命，阴气出城。什么小儿科的东西啊，想找死？ 乐乐熊好多豆豆，我跑去一看，原来是满地散心宝宝。乐乐熊是好多框框说要回家做果酱，粉红的云儿飘向了山脚啊，绿绿的草地向我柔软擦床。太阳公公洗好澡，出来向我们问好。我们躺下听他讲，安徒生的童话故事。传说这座彩虹山住着一位彩虹公主啊，她有好多美的裙裙，还有好多美丽的澡堂子。要吃下一个就实现一个最美丽的梦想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想要什么呢？ 魔头，你这个废物，你怎么让几个小孩给玩了呢？你真是气死我了！你这个笨蛋！
我要去找个小伙伴玩，他们在哪儿呢？哎呦！这一仗打得真痛快。 要不然我们跟你没完！哎呀！你！哎呦！痒了，痒了！